2023年的 UFC 已经随着时间彻底结束。这一年的八角铁笼发生了太多让人印象深刻的故事。最残酷的男人冷血劳勒用一场38秒的急速终结，完成了在 UFC 的使命后宣告了退役。中二火影阿迪萨亚在这一年完成了复仇，走出了7年来的阴影，再度成为了中量级冠军。轻量级的钻石哥始终逃不过那句咒语：冠军赛没赢过，其他的比赛没输过。在和盖奇的2番战中，却被盖奇的铁腿踢了个稀碎。大帝亚历山大上升轻量级，想要挑战极限成为双冠王，却只撑了短短1个回合。而人民的冠军叶师傅在这一年发挥依旧稳定，2战2败，继续着他悲催的连败之路。2023年，有人欢喜，有人愁，有人崛起，就会有人黯然离场，新老交替，亘古不变。本期视频，大师也将会带你回顾2023赛季我心中的10大 KO。第10场比赛，王强约翰逊对战跌格费雷拉，这是2位老将职业生涯的分水岭。先说王强约翰逊，他是 UFC 谜一样的男子，竞技状态忽高忽低，赢过也输过，但从来没有怂过。当你认为他是个菜鸟时，他会马上打出一场惊天比赛；当你对他寄予厚望时，他会让你输得赔掉裤衩。虽然约翰逊有着一击必杀的能力，但极其不稳定的竞技状态却让他的战绩犹如疯狂的过山车。而此战的对手费雷拉是一名不折不扣的柔术大师，经常参加巴西柔术世界锦标赛，在加入 UFC 赛事之前已经拿下了9场连胜，并赢得了 LF 的轻量级冠军。来到 UFC 之后，快速打出了一波6场连胜，但紧跟着的就是比赛状态的低迷。在2021年连输3场，也让费雷拉的职业生涯跌入到谷底。2022年休赛1年，重新调整状态和打磨技术，在今年的5月卷土重来，带着进化后的铁拳强势回归。这一战不仅仅是为了胜利而战，对于生涯末期的老将来说，能否2度回春，能否延续生涯的寿命，答案就在今晚。比赛开始，2位老将发动了进攻，约翰逊快速挥拳给予费雷拉暴力一击，费雷拉迅速给出了回应，摆拳低扫。但就在进攻的同时，约翰逊的反击拳频频命中。费雷拉调整了进攻策略，前手刺拳就像一把3棱军刺，不断的刺向约翰逊的面门。第一回合，双方打了难舍难分，约翰逊被打肿了右眼，费雷拉也无法吃下对手。比赛到了第2回合，双方的进攻也愈发的激烈，费雷拉不断的寻找进攻机会，紧张的氛围也让每一位观众都屏住了呼吸，似乎已经预感到了高潮的到来。当第2回合进行到一半，费雷拉轰出了那记惊天地泣鬼神的后手摆拳，他的拳头如同出膛子弹，划过当晚寂静的夜空，准确无误地击中了约翰逊的下巴。约翰逊双脚抽搐，当场挺尸，整个赛场陷入死一样的寂静。但随后就是炸裂般的山呼海啸。后板这里有一个细节，当费雷拉击倒对手之后，虽然出于本能进行了补刀，但很快意识到情况不妙的费雷拉瞬间用左手托起对手的颈部，以防止在晃动中造成2次伤害。赛场如战场，双方选手拼尽全力的出招，不仅仅是对胜利的渴望，也是对对手最大的尊重。费雷拉骨子里的善良也让拳迷对他多了一份敬意。沉寂1年之后的费雷拉通过这关键性的一拳，也向世界宣布自己的强势回归。第9场比赛，邦菲对战麦金尼，这是邦菲在 UFC 的首次亮相。这位来自巴西的轻量级战士，职业生涯战绩19胜3负，打法凶悍，风格多变。无论是站立的交锋，还是地板战中的博弈，他都能在比赛中打得游刃有余。他的比赛让人看得热血沸腾，在擂台的每一次出招都像一把精密的手术刀，不断地为对手剔骨刮肉。而来到 UFC 的首秀，不仅为观众带来了一场暴力美学，也将在世界顶级擂台开启职业生涯的新篇章。而此战的对手麦金尼，这位单亲家庭长大的孩子，从小因为个头太小和黑人的身份，经常饱受邻居的欺辱霸凌。长年累月，麦金尼忍无可忍，他在高中时期学习了摔跤，并在 NCAA 2战的比赛中排名第2。而他也曾经因为滥用迷幻药而产生了幻觉。当警察赶到现场时，他已经用锋利的玻璃抹了脖子。被警察叔叔送到医院之后，他有2次心脏几乎停止了跳动，但却被医生从死神手中抢了回来。从此，麦金尼浪子回头，为了表示对警察的感谢，他多次在演讲中帮助其他的孩子戒掉那个玩意儿。2021年，麦金尼带着10胜3负的战绩，正式踏入了 UFC 的铁笼，并在 UFC 中打出了3胜1负的成绩。
就在事业蒸蒸日上之际，却迎来了生涯最惨痛的失利。双方选手也对这场比赛信心满满。邦菲说，针对麦基尼做了一套特殊的准备，而麦基尼也在赛前表示，这场战斗绝不会超过2个回合。比赛开始，麦基尼频频用低扫问候，而且时不时的在进攻中插入2记撞膝。而邦菲这边却不急不躁，更像是一个冷静的捕猎者，在对手进攻时防守反击，回敬对手一套精准组合拳。首回合进行到一半，邦菲的捕猎再次成功。当对手打入前肘刺拳时，邦菲闪躲之后快速进行反扑，左右摆拳外加击死亡飞膝，这一幕惊险万分，险象环生。第2回合开局只有短短的10几秒，邦菲把对手逼到了笼边，对手后手摆拳，邦菲快速后仰闪躲，躲过拳头之后，身体犹如一根弹簧，快速启动，打出了一套组合连招。这一次麦基尼被彻底打晃，随着邦菲赶尽杀绝的强大攻势，也激发出了麦基尼摔跤手的本能。1分钟之后，还是在角落，还是在刚才的位置，邦菲前手拳虚晃干扰，后手导弹重炮点火就绪，千斤之力的重拳打飞了对手的护齿。由于邦菲的进攻还在继续，裁判并没有第一时间叫停比赛。然而接下来的邦菲也即将定义何为暴力美学。邦菲像一头饥饿的猎豹，原地起跳，飞奔向眼前的猎物，膝盖犹如一柄雷神之锤，在空中完成了一锤封喉。飞西这边直接 KO 了。第8场比赛，腿王巴博萨对战跨栏蒂洛，这是腿王的觉醒之战。自从当年被鹰王哈比布击败之后，腿王就像被带走了灵魂，再也看不到他的腿法终结，江湖上也再无华丽的神龙摆尾。接二连三的败绩让腿王陷入了低迷，也逐渐淡出了人们的视野。但就在今年4月，腿王再次震撼全场，打出了久违的华丽腿法，这也是技术、速度和力量的完美融合。而他的对手跨栏蒂洛刚刚在5个月之前用一记粗暴的膝法终结了埃尔南德斯，但是这一晚他即将体会到什么叫做真正的暴力袭击。比赛开始，对手虚晃一枪展开抱腿，把腿王巴博萨带入到笼边，腿王快速挣脱，回敬了一发中段扫踢，对手刺拳开路，试图再次逼近，却被腿王的低扫打断了进攻。对手像一台不知疲惫的机器向前压进，双方换拳，但也是对手激进的风格让他一步步的陷入到死局。上步摆拳把腿王送到了笼边，一记正蹬固定位置，紧跟着的摆拳增加命中，但由于身体的惯性，在落地的同时身体前倾，这一刻也被腿王抓到了破绽，本能的提膝撞击完成了斩杀。这是腿王这些年为数不多的凶残终结，也成功拿下了当晚的花红。这些年巴博萨从当年的腿法大师一步步的走向了低迷，但是这一晚凭借着惊艳的袭击扭转了乾坤。腿王巴博萨的胜利不仅是对技术和实力的考验，更是对信念和坚持的最好诠释。另外，你认为腿王巴博萨能否在今后的比赛中2度回春呢？第7场比赛，生无可畏，战至终章，这是对本场比赛最完美的形容。无情劳勒对战尼科普赖斯，这一战注定会成为不朽的章节。老将劳勒，他曾是次重量级最热血的男人，说他是第2，绝对没有人敢说第1。2001年参加综合格斗，2014年成为次重量级冠军。当年和麦克唐纳德的嗜血大战，更是彻底燃烧了那些少年的心。双方不要命的打法，更是惊天地泣鬼神。永不退缩的战斗风格，就连隔壁瘫痪多年的大叔看完以后都兴奋的原地站起。10年饮兵，热血难凉，这位征战22年擂台老将，也在今年7月迎来了退役大战，用一场急速秒杀为自己的生涯画上了句号。随着比赛落下了帷幕，罗比劳勒也宣告了退役。这位真性情的铁血硬汉，从有头发打到了谢顶，从720画质打到了如今的4K。他用22年的战斗生涯，完美诠释了真正的格斗精神，永不后退。罗比劳勒的离开，不仅是他职业生涯的终章，也是 UFC 历史上不可磨灭的一部分。他留给了粉丝们难忘的回忆，也赢得了拳迷们崇高的敬意。再见勇士，再见罗比劳勒。第6场比赛，阿斯皮诺尔对战帕夫洛维奇。提到 UFC 的10大 KO， 又怎会缺席重量级的比赛？重量级是所有格斗比赛中最擅长治疗失眠的量级，对手的每一次挥拳都是一颗行走的安眠药。眼睛一闭一睁，比赛结束，下班回家；眼睛一闭不睁，重症监护室的大门为你敞开。今年的重量级擂台有一场比赛可谓是重炮对决，一位是18次获胜15次终结，一位是13次获胜10次终结。任何一位选手都是重量级恐怖的 KO 机器，而这场临时冠军的争夺战更是双方通往冠军的最快捷径。所以这一战也注定双方走着进来，
但最终的结果势必会有一个人躺着出去。在比赛的首回合，阿斯皮诺尔打出了万兔连击，一发直刺胸膛，一发直奔头颅。帕夫洛维奇吃下了这成吨的伤害，身体也不自觉地出现了晃动。但这一举一动都被阿斯皮诺尔尽收眼底，没有废话，再次展开了火力覆盖，两枚重拳导弹全部落在对手的头上。这样的输出，这样的伤害，放眼整个地球也没有几个人可以扛得住。重量级的比赛比的就是谁先命中。第5场比赛，奥利维拉对战大流士。2022年是拉哥最悲惨的一年，先是因为过磅超重，在和平头哥的比赛中被赛事方剥夺了冠军头衔，成为了轻量级历史上最悲惨的冠军，没有之一。接下来拉哥依旧不顺，遇到了生涯的劲敌小小鹰。他是继鹰王哈比布之后轻量级最具统治力的男人，鹰派打法重出江湖，斩断了拉哥的11场连胜，也让拉哥成为了轻量级的2把手。但是今天的这场比赛也为拉哥在这一年迎来了转机。对战大流士的比赛原定于 UFC 的288举行，但由于拉哥因伤退赛，这场比赛被推迟了289。是大流士的借机上位，还是奥利维拉的卷土重来呢？首回合的双方一开局就是一波地板战消耗，拉哥下位的超狂反击，小夜魔的绰号可不是白叫。拉哥看准时机，一招躺地踹腿之后，金蝉脱壳回到了站立。大流士刺拳试探，拉哥却突然发动了猛攻，一招右手拳虚晃迷惑对手，右脚抱头踢也紧随而上。就是这一腿彻底踢懵了大流士，对手沿着龙边快速撤退，拉哥在追杀的过程中精准命中，吃到后手拳的大流士瞬间腿软。接下来就是拉哥的补刀和地面砸拳，此时的大流士已经完全招架不住，裁判叫停了比赛。最终拉哥以 TQ 的方式获胜，摧毁了大流士的8场连胜纪录，也将再次获得冲击冠军的机会。原定于10月的 UFC 294，奥利维拉却因伤退赛，遗憾地错过复仇小小鹰的机会。有人说怯战，也有人说确实受伤。你认为拉哥能否在2番战中成功复仇小小鹰，夺回冠军头衔吗？第4场比赛，英帝马哈切夫对战大帝亚历山大。轻量级也被称为鬼量级，这里竞争残酷，高手如云。相传有一种神秘的武学，一旦被人掌握并熟练，就可以在轻量级一统江湖。这就是来自达吉斯坦的鹰派打法，它是由小鹰哈比布在 UFC 擂台发扬光大。无论对手是战力高手还是巴西柔术的大师级别，在这套打法面前都会被打得怀疑人生。无论是腿王、钻石还是康纳，都曾让他一统江湖的垫脚石。2020年的轻量级有一个好消息和一个坏消息。好消息是哈比布宣告了退役，坏消息是小鹰 2.0 版即将上线。他就是小小鹰马哈切夫，生涯战绩24胜1负，耐人寻味的魔血打法，深得英式家族的真传。2022年10月，用一招三角锁降服，战胜了柔术大师奥利维拉，成为了轻量级的新晋冠军。而另一边的对手是羽量级最无敌的冠军大帝亚历山大，曾经保持着22战连胜的记录。门德斯、奥尔多、霍洛威、韩国僵尸，这些都是大帝的手下败将。毫不夸张地说，他把羽量级的高手打了个遍。无敌寂寞的大帝生重挑战轻量级冠军，才被终止了不败的记录。这是双方的2番对决，在2月份的首次交锋中，大帝以点数的方式落败。这一次不仅是大帝的复仇战，也是冲击双冠王的最后机会。摔跤对战桑博，冠军对战冠军。首回合开始没多久，马哈切夫突然启动了高扫，尽管大帝有所防备，但这一腿的角度刁钻，犹如一把锋利无比的腰刀，划过长空，一击必杀。大帝倒地之后，马哈切夫用膝盖顶着下巴，用来固定头颅，确保死个透彻。不得不说，这一招可谓是极其的凶残。最终马哈切夫成功卫冕，大帝的双冠之梦也被小小鹰踢了个粉碎。你认为这位小小鹰能否跟着大哥哈比布的脚步，在轻量级创造自己的王朝吗？第3场比赛，钻石普尔雷尔对战平头哥盖奇，他们是人们最熟悉的拳手，也是轻量级最恐怖的输出机器。钻石哥拳法精湛，打法细腻，被他的钻石星辰拳连招，对手基本上就已经9死1生。而平头哥天生粗暴，拳拳暴击，一双铁拳打遍擂台，打了夜魔变形，打了腿王生无可恋。其实早在5年之前，双方就有过一次交手，当时的双方打了第4回合，钻石以 TQ 的方式终结到盖奇，这也成了盖奇这些年永远难以抹去的心头刺。5年的时间一转而过，双方的拳头已经再次进化，双方的经验也更加的老道。这一年的 UFC 官方举办了第2届的恶棍之争，也是继小马和马达之后再次搬出了这条 BMF 腰带。这场时隔5年的2番战，既是盖奇的复仇计划，也是钻石破碎的悲惨大片。Dustin does his best work with his hands.
Nice ball from Gaethje. 提裤腿整理发型，这是钻石哥的招牌动作，不仅要打，而且要帅，这是钻石哥的做人底线。钻石也逐渐开始发力，摇闪后的拳头精准命中。随着钻石的状态回升和盖奇的眉弓开始破裂，人们已经开始联想到第一战，心里不禁感叹我其休矣。但第二回合的比赛，盖奇却打出了惊天一击。盖奇先是后手拳封眼，这一拳不仅打乱了钻石的预判，也在某种程度上遮挡了视线。随后高扫踢顺势而发，钻石已经本能地做出防守，但盖奇刁钻的腿法还是穿过了防守，一剑封喉。这一刻，即便是硬如钻石，也被盖奇的高扫踢彻底击碎。冠军赛没赢过，其他的比赛没输过，双方之间的较量也来到了1比1平。他们或许会在不久的将来再次上演一场3番对决，来为双方之间的较量盖棺定论。第二场比赛，这是大型连续剧《屠龙传说》的续集，一次次的疯狂追杀，让这对天生的宿敌从踢拳擂台追到了八角铁笼，从2016打到了2023。当年黑龙在输给佩雷拉之后，毅然决然地放弃了踢拳比赛，全身心地投入到综合格斗擂台，并且在这里打拼了多年，击败了一个个对手，成为了冠军。就在职业生涯风生水起之时，他却突然接到了佩雷拉的追杀令。2022年，宿敌来了。这一年的佩雷拉一路快马加鞭来到了 UFC 铁笼，并在双方的3番战中，在自己 TKO 的方式拿下了比赛，不仅终结了黑龙在中量级的12场不败记录，还顺手抢走了黑龙努力打拼得来的冠军腰带。就在今年 UFC 287，双方迎来了第4场对决，这也是黑龙的最后救赎。因此，这一战最大的看点就是黑龙能否彻底的战胜心魔，把之前的3场比赛全部忘掉。这场比赛的双方都十分谨慎，黑龙依旧是那个距离大师，每一次进攻和撤退都和佩雷拉保持着距离。到了第2回合，佩雷拉开始向前推进，不断的把黑龙逼到了笼边，逮到机会就会打出一套组合拳连击，这也让比赛掀起了第一波高潮。而黑龙则是不紧不慢，看准时机就是远距离扫踢。回合还剩下不到1分钟，佩雷拉强硬的进攻一度把黑龙定在了笼边，摆拳撞膝进攻环环相扣。就当人们以为会像1番战时那样，黑龙却在防守的同时抓到了佩雷拉出拳的破绽，冷不丁地打出一招前后摆拳，佩雷拉身体开始晃动。当他再次回过神时，等待他的却是黑龙的绝地反击。这一刻，佩雷拉倒地，这位中2的火影冠军用对手最喜欢的招牌动作朝着地上的佩雷拉连射3箭，这似乎也寓意着以报当年的3战之仇。黑龙也因为这一战回到了中量级冠军的宝座。接下来就是2023年我心中排名第1的比赛，乔申·埃米特对战米切尔。他或许没有前面的那些明星在 UFC 擂台的名气和闪耀，但这位38岁的老牌拳手却用一次逆天的精彩表演定义了什么叫做宝刀未老。埃米特他是阿尔法男团的五虎上将，和我国的宋亚东同属一个阵营。2011年开始了格斗生涯，并一口气打出了11场连胜。但是这场比赛之前，他刚刚吞了2场败绩。正当媒体开始质疑这位老拳手即将过气时，他却在2023年年底打出了一记年度最佳终结。全场几乎没有怎么出手，但是一出手就是王炸。在对手准备挥拳的同时，埃米特的身体快速下潜，打出重击。这干脆利落的一拳，将身体所有力量集中在一点。当你看到对手倒地之后，四肢还在不断的抽搐时，你就会感叹这一拳的杀伤力。38岁的年龄还能保持如此的恐怖力量，技惊四座的同时，也让人们明白了一个道理：你永远无法低估拳手的潜能。在想要获胜夺冠的面前，年龄只是一个数字而已。这也是为什么他虽然不是冠军，更不是什么流量明星，我仍把他排在第1的原因。2023赛季已经结束，新一年的战斗还在继续。在2024年，我们或许会看到康纳的回归，也能看到毒液佩奇的首次亮相，更有火井米尤奇的强势来袭。能否战胜国头琼斯，3度成为重量级的伟大冠军呢？帷幕拉开，勇士交锋，英雄崛起。2024年有太多的悬念将会等着我们一起去揭晓。在这里也感谢各位朋友在2023年对格斗大视野的支持。新的一年，我们将带你探索更多格斗世界。好了，感谢观看本期视频，也欢迎在留言区聊一聊你的看法，哪一场才是你心中的 No.1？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